这威力的风扇我前2天也买了一台啊。哎，那你花了多少钱呀？129啊。哎呦，真是个冤大头，能退赶紧去退了。我这个才50多块钱呢，还是威力大品牌，智能遥控，还带定时的一个7叶片大风扇。这是威力为了冲一波销量排行榜，我真怀疑它不赚钱，就杂牌的普通风扇都不只有50多块钱吧。主要像这种7叶片的，它不仅风力比那种3叶片的、4叶片的要大还能把这个风吹得特别的细。你看它这边边角角、角角落落都能照顾到，咱都不用来回去搬了所以它这个吹出来的风呢，你看就格外的舒服凉爽，又很柔软的，就不像那种其他的风扇呢，风力虽然大，但是急匆匆的，吹着就让人很难受。它这个就很适合像我这种夏天怕热又不爱吹空调的，或者是咱家里边有老人呀、有孩子你就去吹它而且人家这个呢，它是上下左右它都能吹的。你像我这种懒人就可喜欢这种带遥控器的，咱不管是坐着还是半夜躺在床上你就不用动了，直接这样滴的一下就行了。当然人家还有这种触控面板，你看看就可灵敏了像这种带定时的咱们用起来就格外的方便。我现在把这个风速给它调到最大档8档风，你听一听它都没什么噪音的，就完全不会打扰到我们休息和睡觉的你像这种威力大品牌的，人家这个采用的可都是这种高品质的一个降噪电机，它就不容易坏就你买这样的一台回家我都能用好多年了。反正我可对比过了，就这种配置的，你像其他品牌至少也得卖到100-200。现在这个价格便宜真的可以把那种老式的不好用的杂牌的风扇都给它换了。